因应台铁五一劳动节不加班，交通部推出了类火车计划，以公路取代铁路运输。25号上午，台铁花莲站展开了疏运计划推演，由台铁局的主任秘书陈玉谋来主持演练，在5月1号当天旅客引导以及车辆接驳的状况。公路局花莲监理站也表示说，5月1号当天总共安排了265个车次，要协助旅客接驳往返花莲、台东和花莲、台北。台铁局为了因应台铁工会五一劳动节不加班造成运能不足的问题，特别推出了类火车。4月25号在花莲车站进行了交通疏运计划推演情境，由台铁局主任秘书陈玉谋主持。他表示，类火车就是台铁局委托台北监理所和花莲监理站，协调国道客运、地区游览车、巴士运输方式来协助疏运旅客，上下车的地点都是最接近火车站候车室的地方。那我们类火车这一次有两种形式，一种是花莲中间停靠玉里，然后到台东；另外一个类火车就是从花莲开车，然后中间会停靠吉安、寿丰、凤林、光复、瑞穗、玉里、富里、池上、关山、鹿野和台东这些车站。我们在这几个车站类火车设置的地点都是最靠近我们火车站的候车室。那一天旅客呢，可以用电子票证，或是到车站，如果车站有售票人员的话，就请他去买一张区间车的车票，就可以来搭乘我们类火车了。那另外，如果从玉里、台东上来要继续北上的呢，我们在最近的一个点就是国泰人寿那个楼下，我们会有一个停靠，就是从玉里、台东那边来的车可以停靠在那一边，然后要继续北上的旅客只要往前走个20公尺到星光人寿那边，就可以买国道客运的车票或是刷卡，直接再转乘国道客运北上到台北。花莲监理站站长李东林表示，配合类火车政策，五月一号当天共安排有265个车次，协助旅客往台北与台东。这是为了配合这个台铁5月1号的一个因应的一个措施哈，我们在类火车的部分，我们在花莲到台东的部分，准备了55辆的一个车辆，还有10辆的预备车，来因应这个旅客。5A的部分我们已经准备了调度了各种有100辆的车辆来因应这次回北部的北花的一个车次。台铁局表示，类火车平均30分钟就有一班发车，现场会有工作人员引导，透过今天的推演，希望在5月1号这一天，所有旅客都可以顺利往返需要前往的地方。记者会换室报道。